渴得好，我下去买点药。是去诊所拿还是去医院拿呀？我还是去诊所那里拿吧，爸爸没有时间。我跟你录制嘛。那什么问题你要跟医生说清楚哈。这段时间这天气嘛，毛毛妹妹的感冒也比较凶，朋友们一定要保重身体啊！感冒了之后真的是太难受了，我也真感冒的。这个娃儿去了弄丢了，也还没有回来。这一婆想陪他弟弟去嘛，我们让他去，又在里头普及生气。虽然说那王婆让他早点独立点哈，但是还是没法放心的，毕竟很少让他一个人出去。妈妈，你咋子去弄点儿？我出去看了你几次了。我也给我包着了。跟你说嘛，就是我去买的时候，我用5块钱去买的，但是最后1块钱我去抽那个的时候就中了，以后又中了，所以说那2个是免的，以后又抽了一次就不是免的了。你又去学校门买东西了？不是吗？你跟我说可以用5块钱啊。那你拿去还车好不好？让妈妈别担心了。你出门从来不想家里面，妈妈会不会担心这些问题？60块钱就给我剩6块钱回来啊？啊，要多少钱？要想想看，好像是30。那你买玩具多少钱5和5块钱啊。 5块钱的玩具也就40块钱，我赶紧拿给你60啊。哎，我想想看，我用了5呀，然后抽了2个，就是中了，以后最后一个就花了1个，就是6块，然后把6块222，我记得好像是48，但是他说钱不够，所以说他就给我蒙了一下。钱不够，我拿给你60块，钱不够。啊，那个哦，钱那个要钱好的哦，48。哦，48，他或者算都算不清楚，但出去有30块钱，他说拿了60是吧？哦，然后买来了个5块东西，有啥子又中了奖，又喊他拿1块钱，又买药，就剩了53呐。我还先看着先去拿药，他还先去买玩具，我还让我站过来跟你好，该批评的是要批评。虽然你很懂事，你也很听话，但是行为不对。我们既然是去看病，就要先看病，不是先去买玩具。吃吧。好你拼。这就是玩的天气啊，太贪耍了的是，大家还是都能干，不得不说，自己都可以捡到很多次药了。睡不管在哪坐，桌子上就是摆一大堆玩具。先把药吃了吧，吃了再玩。先把风都吹跑了，咦，你这个东西压着嘛，等一下跑丢了怎么吃？少一口都不行的，它是搭配好的，医生。而且就是这个吧，枪加，先把我这所有玩具。吃一口药喝口水，然后哥们是1把药1口水。妈妈跟我走了呀。你没有让他带你去买药，他就不高兴噻。我不是不让你去，一会儿你在路上走不动了，以后又抽筋了咋办嘛？我又拉不动你，还是乖乖嘛。我亲你还别哭了，这个我跟人家谈一下，那就是一根筋哈。我知道。你自己给我定心点你，这家头人才会教育你，出去哪个教育你嘛？要毛逼。真的，我今天有人给你拍饽饽哦。我就是想吃这个，昨天都没吃饱呢。昨天这么大个还不吃饱？对呀，饭都不要了。对呀，全吃菜。对。爸爸都睡的，还给我买圆子。这个哥哥你。他哪里舍不得嘛？昨天都没有。昨天不得嘛？今天家里嘛，昨天菜太多了。我晓得你感冒了嘛，我都不给你泡饽饽。没事，一个嘟嘟。是叫1度公度，不是1度嘟嘟。说话都说不清楚。你今天不要去踢球吗？对呀。感冒了不去的不行吗？没事的，我只是有点咳。那你自己小心点哈，如果说很累的话就出来休息。不休息也是好事，我们要克服种种困难哈。你妈说你感冒了，今天不去踢球要不得啊？没事的。咋子没事呢？我又不能停课噻。如果我累的时候就休息会儿。不去。缺了你的话，那个球都干都干不起了。不能1个小时情就停噻。坚决到底。我肯定是吗？啊。哦。人家晚上1刻就去踢足球，你晚上1刻干啥子？弟弟好不看手机。咋子嘛？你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事。哎，这你烦。我吃过饭哈，你到吃饱喝足了。